持有股票的很多朋友，因为昨天是吧，又是暴跌是吧，又是暴跌，我估计可能大家对这个股市啊，甚至是对这个中国的前景啊，都有忧虑啊。像我有一些朋友给我发微信说，股票能不能跌到2000点啊？这个非常的这个焦虑啊。那当然，今天是2018年8月4号啊。实际上，如果我们说今天不是2018年8月4号，是2008年8月4号的话，如果在座的各位持有股票的话，可能会更焦虑，因为2008年的时候，实际上，茅台稍微跌的多，最低吧，它的石家庄跌的最少啊，那一年，它是在它历史上跌最多的，但是它实际上是在很多股票来说，它跌最少，它当年是跌了63%，像万科、平安、招行啊等等这些，包括招商地产，很多股票跌了80%-90%。就如果你要是说身处2008年8月4号的话，可能在座的各位更焦虑，因为那个时候是席卷全世界金融危机啊。当然，为什么那么跌呢？也是因为当时有原因的啊，就是市场一下跌以后，大家总是会归因于某些原因。那么当然，如果你要知道，在过去的十年，从2008年大家非常担心的时候，到了2018年的今天的话，如果你就是一个投资者的话，你比方说，我不知道咱们天津的房价是怎么样的变化啊？如果你比方说你买北京、深圳、上海的房子，我记得当时我想在金融街买个房子，大概是20000多，我记得是。那你如果你要持有到现在，金融街的房子大概是20万平方吧，是吧？像深圳的，这个当时最贵的房子也就是20000多，一般的像深圳比较好一点的房子就是10000多。现在呢，深圳那个就是后海那一带的房子，平均的均价是15万平方，贵的就20多万平方。那你在过去的十年，你要买北京、深圳、上海的房子，你这十年肯定是非常好的一个情况。那说，如果说你说我很备孕，如果我是做股票的，我不是买房子的。如果你说我做股票的，能不能买比房子回报高？是这样的，如果你在2008年的最高点买到了腾讯，比方说在70块钱买到腾讯。你持有到现在，一拆52块钱，持有到现在，今年腾讯大概跌了30%左右，在跌30%的情况下，你还有30倍的回报，它比房子的回报10倍的回报还是高了2倍，啊，所以说呢，这个投资呢，重要的是这个你要在危急的时候，你要知道这个未来变化。那换句话说，如果我们今天交流不是2018年8月4号。是2028年8月4号，就是我们如果今天交流是十年以后的今天，如果我们能够做了穿梭机再回到这个今天的话，那我们今天此刻应该买什么？房子还能不能买？股票买什么？在未来的十年当中能胜出？那就投资来说，我个人的倾向认为呢，就是至少从我们擅长价值投资这种风格来说，我认为呢，实际上就投资来说，未来十年比过去十年好做。为什么？因为在过去十年的时候，比如在2008年、2007年的时候，你看茅台101倍的市盈率，万科40倍，招行40倍，平安好像是反正70-80倍吧，反正我记不太清楚了。但是到了今天，你看刚刚中报，茅台中报，你按照中报推吧，简单推吧，今天就大概24倍、23倍左右。明年再过4个月，按照明年。它现在就是，而且是保守估计，它明年就变成20倍，再过一年，后年就变成16倍。你理论上来说，这个，你像包括这个我们平安已经到10倍，招商银行7倍，是吧？这些很好的公司，比十年前的估值低得多。实际上，我们在《时间的玫瑰》里面，我们在11年前写的那本书里面，我们当时推测2007年到2017年。茅台的复合增长是22.6%，实际在过去这个十年，从2007年到2017年，实际增长多少？24.74%，比我们这个11年前的预计还高了2点。十年复合20%是不得了的一个数字啊！那我们今年我们的新版的十年玫瑰，我们又做了一个推测，大概未来7年它的复合增长还是21%-24%。那换句话说。过去在2007年的时候，你是一百倍的市盈率，啊，你是这个，即便它有这么高的增长，你也很难赚。
在过去的十年购茅台的话，实际上是非常被动的。为什么呢？他从2008年，他从这个228跌到了80，好，稍微好了，09年好了以后，一直涨到2012年，涨到250，250的时候又碰到策划这个反腐，然后呢又跌到了这个118，然后呢从118开始涨到15年的290块钱，不幸的是又碰到股灾了，从290块钱又跌到166。这十年，实际上9年过去了，基本上这个没有怎么赚钱。实际上是真正赚钱是2017年开始。为什么？就是因为你在2008年的时候、2007年的估值太贵了。但今天的此刻不一样，今天的此刻这些好公司估值都非常便宜。可以这么说，如果未来的7年或者10年，中国的这个，如果你相信中国是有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发展的话，总的来说呢，这些好公司的这个回报呢，这些好公司的回报呢，是这个比过去10年给大家回报理论上要好很多的。如果你比方说你现在这个位置买1亿的茅台的话，你按照7年21%的话，那大概是3.5倍，就是1亿变成3.5亿，7年以后。如果你按照24%的话，7年就变成5个多亿，而大概率它还有很有可能还超出我们的这样一个判断。那就像去年年初的时候，这个咱们中国平安的姚副总请我吃饭的时候，让他们几个高管请我吃饭的时候，我跟姚副总说，我说如果我要是你的话，我会在这个位置买1000亿的茅台。我跟他说，我说5年内少的赚500亿，多的赚1000亿以上。这个10月份的时候，他们几个高管又请我吃饭，那个时候茅台涨到550。他们那个姚总他们一进门说：“哎，大明，你看这么准？”就我算了一下，如果他真的是在340块钱左右真的买了1000亿，有人卖给他的话，到10月份的话，大概是赚617亿。然后呢，如果他持有1年的话，正好是赚1000亿多一点。那去年整个中国平安的全年的利润是890亿左右。他就是一个股票，当然我跟姚副总说，我说是5年赚1000亿，我少了500亿，多赚1000亿，因为他实际上是这个公司是非常确定的非常确定的。所以说呢，当然这个首先呢，对一个公司的一个判断，它是在一个大的这个宏观背景下，总的来说呢，我个人判断，未来的当然现在很焦虑了，很多人很焦虑，因为贸易战，因为人民币贬值。因为种种的事情吧，对中国前途很悲观啊。包括昨天我去领那个海外金牛奖因为我们是因为去年业绩非常好嘛，这个我们同时获得了国内和海外的金牛奖啊。在海外的金牛奖的现场，我看很多嘉宾发言相对来说很悲观然后呢，那个晚上那个祝酒词，他们请我发言，我跟那个在座的这个同行和朋友们，我是这么说的，我说我个人判断，我不像有些嘉宾那么悲观，我个人判断未来的30年左右吧，20-30年很可能会迎来中国的类似历史上这个贞观之治的这样一个岁月那么如果这个大的这个方向是这样一个方向的话，那我们一定有企业能够承载这个社会财富增长，会表现更好会表现更好。那么回到这个投资本身实际上你对于一个长期未来判断决定了很多道理我个人认为投资比什么就是比谁看得远看得准敢重仓能坚持。你比方说大家看那个虚线开始的地方2008年，我2007年读中欧的时候，这个读 EMBA 中国 EMBA 的时候，那个很著名的教授跟我上课，那我们上了4天，那最后一个问题我提问这个教授的，我说教授，我说按照您的逻辑有没有未来，他斩钉截铁说没有。大家看，如果在2007年的话，这个中国刚刚翘头的时候，你认为中国没有未来的话，当时他列的这个数据跟现在的很多人很担心的情况是一样的。比方说这个投资这个很比重很大这个当时消费还没起来，说投资很大，城投债什么地方债等等这个罗列了很多这样的中国经济很危险的这个假设。那换句话说，如果你在2007年你要认为中国没有未来的话，那应该怎么办呢？你像我们班90%的企业，那如果你要是觉得中国没有未来呢，在2007年的时候听这个教授说法，说哎中国没有未来了，那你把房子卖掉，这个
企业卖掉移民到美国、加拿大、澳洲，如果你是在深圳，我只是举例啊，你比方说在深圳，假如说我们班有一个人真的不做了，他如果是个中产阶级的话，他卖出比方说在深圳的200，一般来说在深圳你要是中产阶级的话，你基本上250平方或300平方的房子算差不多的话，那当时那一代的房子，这个深圳湾那一代的，假设我们就好算一点，300万平方的，300万平方1万多卖掉，2万就算2万卖掉，然后呢你移民到美国、加拿大、澳洲，你觉得中国没有钱都移民，像那几个国家的房子，我估计在这11年过去就最多涨了1倍2倍不得了，然后11年以后你还觉得中国发展不错啊，我想回来，你回不来了，你以为你想回来啊，你想想如果300平方的话15万的话是多少，4500万，对吧，你基本上回不来，所以说呢你对中国的，那换句话说，如果你是一个地产商，你有10亿拿了一块地在深圳，好了，你说一听这个教授说，哎，中国不行了，就像现在很多人担心的说中国不行了，你把那个10个亿的地卖掉，卖给比如说12个亿甚至15亿地卖给另外一个人，赚50%那还很多了吧，10年以后回来你会怀疑人生，为什么那个接你这块地的人，他在这10个亿地方他只能赚了50亿，赚了100，这就是所以说呢，投资呢就是比谁啊，一个信念或者一种洞察，一对远见，是吧，这个是非常关键的问题啊。实际上我们看这个，实际上08年有点像那个什么呢，就我刚才说，大家如果说回头再看10年前的话，如果你在这个中美两国交叉的时候，这个是1913年，实际上在1913年看美国，就在这个时候你看美国的时候也是一个上升期，但那个时候恰恰发生了经济危机，这个摩根用一己之力拯救了华尔街，他说一句很著名的话，说做空美国会破产啊，这个回头看美国，但是就在，因为可以这么说，这个经济发展是个简单的线性的走势，但是在每一个历史的节点，每一年都很难呢、啊、每一年都很难，是吧，从08年开始，我们温总理说这个08年是什么那个叫是中国经济本世纪以来最难的一年，是吧，2009年他又说什么，2009年是中国经济这个什么有史以来最难的一年，然后2010年他又说难，然后年年难过，年年过，年年过的都不错，是吧，这是过去10年，那你像在历史的每一个节点，你像中国这那一个节点，它每年都很难，说今年不难吗，但是你可能过完今年了，哎，你再过4个月，2019年，你再回想2018年，说不定是一个很好的买点，对不对，这个那当然大家还是很担心了，实际上在每年当中都有很忧虑的地方，然后呢，实际上我在时间的维度我写过一句话，我说巴菲特之所以伟大，不在于他在75岁的时候拥有了450亿美金财富，而在于他在很年轻的时候想明白很多道理，用一生的岁月来坚守。那巴菲特什么时候开始做投资？他是56年开始投资，他是这个时候开始做投资的。那美国的经济在全世界比重是上升下降的过程，是吧？那么56年这个并不是一个很好的年份，在美国，实际上这个回头看啊、是一个上升哈、啊。但是在55年的时候是美国这个越南战争开始，1965年的美军参战，1975年这个美军被打败离开，然后呢，这个中间还穿插什么？穿插着古巴导弹危机。肯尼迪遇刺、水门事件，还有2次石油危机，还有1964年到1981年的17年的滞涨期，17年只涨了1个点，然后市场大幅向下。也就是说，巴菲特从业像跟我们做同行的这个56年开始，25年的时间，一直到81年，25年，美国市场跟我们过去的 A 股市场28年是一样的，大起大落。但是，即便碰到战争、动荡，总统遇刺，这个滞胀期，他都没有丧失对美国的信念，也都没有丧失对好企业的信念。那当然，比起像我们现在碰到的贸易战来说，你说这种战争啊、总统遇刺啊，这些比这种贸易战这影响大多了啊。但是他老人家都没有这个担心啊。当然，我们现在中国人自己这个叫什么？很多人这个在网上好像中国要完蛋了。
是吧？怎么可能呢？是吧？这个，所以说呢，我觉得你对这个长期未来的判断，这个非常重要。总的来说呢，我认为呢，这个中国呢，就像这个2008年奥运会，我不知道大家还有什么印象没有？对我来说，就是这个前途中最大的奖励。啊，那个奖励就相当什么？就相当于这个图上的，一个点一个点的，啊，就代表中华民族百折不挠的这个前进的步伐。大家想过没有？如果真的贸易战打，真的是打得很彻底的话，它都摧毁不了中国，或者说中国变得更强了，那你想想，那你现在是应该买还是卖？你想想，它贸易战能够把中国打垮吗？这个从常识来说是不可能的。它只能是让中国变得这个更加就是百折不挠，会变得更有力量啊！这是我个人的判断啊。当然，这个悲观的可以继续悲观。所以说呢，我们觉得呢，总的来说呢，这个中国呢，我们还是比较看好的啊。当然，这个在美国的这个实际上也是一样的哈。实际上，美国现在已经涨了9年的牛市了。很多人年初的时候说：“哎呀，美国已经涨了这么……”我老是听别人说。说美国涨了9年了，是不是快见顶了？是吧？在年初的时候大家也担心，是吧？然后呢，今年巴菲特说，他说我今年这个第一任务是买股票，然后贸易战一发生，这个美股跌了10%，在年初的时候，然后巴菲特呢就买苹果，买了很多，现在苹果已经成为了第一大重仓股。今年他这个苹果。周四，哎，是周三吧？是让他赚了这个$27，周四又大涨，然后呢，周五呢，昨天晚上我还没看啊，因为我今天早上6点起床，我还没看苹果是涨是跌了，这个，他又是胜出，包括我们一个客户，因为我们也买了个苹果，给我发了个微信说要不要卖，我就跟他说，我说你要相信老人智慧，要相信老人家智慧。啊，这个，所以说呢，那我们可以看，在美国呢，可以这么说哈，这个全世界投资呢，它基本上是围绕着核心价值在投的，不像中国，中国我们很多老百姓喜欢买小股票，买股票，但在我们东方港澳跟很多私募基金的一个重大的区别是，我们公司一成立，在香港也在做，后来也做了美股，就是我们是个全球投资者，我们在海外我们的经验是。你比如说你在香港，如果你买50亿市值以下的股票呢，50亿市值以下的股票每天成交量是多少？只有50万。500亿市值以下的股票平均是有1000万、2000万。这个一般是买1000亿市值以上的公司。现在 A 股呢有点这个港股化和美股化。这个前两天一个朋友小麦壳，他找我找朋友，我问了一下这个一个券商在投行负责的朋友，我说他想卖壳，他说现在跟过去不一样了。说现在大概有800家想卖的，我看了一下，我这个朋友公司，他一天成交量才几百万，啊，这公司，那你想想，那你进去出不来了，是吧？你如果是做一个大基金来说，你买，所以说那就边缘化，那个港股化、美股化。那你看，在美国的这个，你比方说你在去年呢，菲斯和亚马逊、谷歌、苹果、微软这五大公司占了股市值的42%，今年可能接近50%。啊，今天这一盘，就是如果在美国的长达9年的牛市当中，如果你不买这五家公司，你是非常难赚钱的。但是如果你买了这五家公司，是什么个情况啊？反正我们的体会是什么？你什么时候卖，什么时候错。你什么时候卖，什么时候错。而且呢，你比方说这个现在 Facebook 因为出了一个稍微差一点的季报，跌了19%，我估计它在这个位置稍微盘一点，然后它又会创新。啊，这就是美股是不怕跌，啊，而且每次下跌都是为了涨得更高，所以说你也不用担心啊。这是当然是为什么如此？它是由它的估值决定的。像美国这些公司，你看呢，就涨了这么多，但是估值还是很便宜。就是好公司，有时候它越涨越便宜，就跟茅台一样，它是越涨越便宜，啊，越涨越便宜。那另外呢，就是我们说，像在中国改革开放这40年当中，像中国的很多企业成长的速度。和财富聚集的效应是不亚于美国的。你比方说像阿里巴巴，这个我们在香港买过阿里巴巴，这个一上市涨到20多、24、25，然后哗跌到3块多，我们是大概在4块多钱买，7块多钱卖。
当时主要是因为这个马云说什么要这个叫什么改善生活乱七八糟的退市了，是吧？这样你想想，如果当时这个我们说阿里巴巴马云如果这个他像腾讯一样一直在这个香港的话，我估计腾讯涨500倍，阿里巴巴涨个200倍300倍，是这个肯定是非常大的啊。他从香港退市以后呢，他到美国上市大概涨了2倍，因为他这个中间跨度有很长时间。后来呢，网易呢，这个这一家公司是我2001年看到，是我从业26年了，就看到尝试想做没做到的公司。就当时2001年的时候，我都跟一个朋友，我说我们拿100万美金去买三个公司，买搜狐、新浪、网易。很多人说现在互联网时代，实际上我们在2001年，我大概率我认为这个时代要来了，我们就赌一个行业，说只要是三家公司胜一家就赢。但是不幸的是，这个钱打到了美林证券，这个100万美金打到美林证券，那个美林证券的客户服务经理告诉我们说，千万别买这三个公司。他告诉我那个客户，他说千万别买这三个公司，买了三个公司会破产。但是比较遗憾的是，这个当时也年轻啊，没有像现在对很多事情的这么强的洞察力和坚定的信心吧。他一说完以后，我那个客户又害怕，我也没有坚持。像从那个时候到现在，网易涨了2942倍。后来这个当腾讯出现到我们眼前的时候，我让他买腾讯了，他就一点没有犹豫了。2006年的12月份买腾讯，然后现在相当于2.5块，买了以后是一直持有到现在，一直持有到现在。那么好未来呢？很多朋友说，这个实际上，这个好未来是我们这几年啊，可以这么说，是赚钱最多的一个公司。我们很多人以为我们只会买房，现在不是哈，这个好未来这家公司，我们2014年买入，到现在大概是赚了6倍多，另外呢，大家可能比较担心的，对现在市场影响最大的一个因素就是这个贸易战。我怎么看贸易战呢？这个图呢，是我去年这个在哈佛商学院读书的时候，这个我读那个哈佛的思维班的时候。那个艾克森教授，大家可以看艾克森教授这个非常最近那个媒体上老提他的名字啊，这个参考台上也老看到他，他就给我们上课啊。他是曾经当过李根时代的类似于美国国防部副部长的这样一个角色的这样一个教授，他也是肯尼迪这个学院的这个首任院长，他给我们上课，他讲中美两国。像他在讲这个图，他给我们上课的时候，我就对这个图印象特别深刻啊。在他讲之前呢，实际上我2015年读那个中欧那个思维班的时候，也到过哈佛。当时那个教授呢，我印象最深刻的是，他其中有一页他是讲世界经济的啊，他讲全世界能够跟美国相抗衡国家的大意啊，就是只有中国和德国。然后呢，在那个课堂上呢。那个教授呢，有一页 PPT， 就像艾森教授给我们的这个，给我印象特别深刻。他就是中国的核导弹在2015年的时候能打到美国的哪个地方，我印象特别深刻。当时他说100多枚导弹吧，说能打到大概啊，我印象比较深的就是只能打到大多数只能打到西海，打不到那个东海。然后呢，我们这个艾森教授就讲中美两国比较的时候，你看他就。这个图呢，我就也比较这个印象深刻，就到底谁在平衡谁？这个希拉里奥巴马在2013年提出亚太再平衡的时候，他这个叫艾森教授说，实际上是已经晚了。说美国真正平衡中国的最好的时机是什么？是2004年。就2004年，美国的经济实力是远远超越中国的。按照购买力评价，2014年中美两国已经平了。说再过几年，说历史的天平到2024年。这个中国是个大球，美国是个小球了，然后呢，这个教授呢，艾森教授在谈到中美两国效率问题，他为什么说这个历史天平是会倾向中国？他可能去过波士顿的朋友都知道，这个就像我们的海河一样啊，刚才从海河旁边过来，波士顿这个哈佛商学院到本科之间，它有个查尔斯河，河上有好几座桥，其中有一个桥在维修。然后这个教授说这个桥已经维修了10几年还没有修好，我保证同学你们明年来的时候这个桥还没有修好。然后我大概我们九月我9月1号还要飞美国哈，这个我估计
下了飞机，我正好住那个酒店又在那桥旁边，我估计那个桥还没有修好。那他又给我们展示了我们北京三桥的维修，我们北京三桥维修，我们同学88个同学猜说这个用了多长时间，有人说用半年，有人说一年，都不知道我们北京三桥。然后这个教授放个视频在我们课堂上，48小时就把这个北京三桥给修好。另外他说中国更有效率，他说的这点我就想到那个2015年那个这个导弹，这个核导弹打到美国哪个地方的这个事情。这个今年东风41会被列装部队，这个导弹可以达12000公里，它可以携带10枚核弹头，它的精确度是100米，它可以竖屏发射，火车发射，载人车发射，它可以打到美国的任何一个角落。也就是说经过这3年时间，中国的核武器现在是200枚还是300枚，可以打到美国的任何一个地方，就是可以保证相互摧毁。所以说呢，我觉得呢，这个对美国人来说，他现在想打台湾牌嘛，我觉得美国人不绝不会用台湾跟中国打仗。因为什么呢？如果你真打仗的话，我们可以保证相互摧毁所以说呢，我觉得呢，这个中国，而且北斗刚刚发了2颗卫星，中国的北斗是到2020年可以全部组网，也就是说中国的核导弹在那个情况下，就是我们如果比方说在2004年我们有核武器的话，我们打不到美国。为什么呢？因为 GPS 导航，你打它可以掉头飞回往我们这儿飞去，但是现在不是了，现在是我们自己所以说呢，这个对于美国人来说他们很明白包括我今天在来的飞机上，我看到三好消息上说，这也是这么说，说制约中国就这几年，制约不了那就真制约不了那中国呢，就是所以说在美国的精英呢是个共识这是美国其中有一页给删掉了，这个我不知道怎么搞的就是有一页就是美国历届总统对中国的看法这个从好朋友变成竞争对手，这是这个特朗普组建了一些这个反华背景最浓厚的政府，大家可能比较熟悉的这个蓬佩奥博尔顿罗斯纳瓦罗大家在报上看到这些，但是你可能没有看到他曾经的言论。这四个人是特朗普的这个内阁成员，他们对中国的观点，你看这个蓬佩奥他说多次表示中国是美国的敌人，这个博尔顿他说强烈反对一个中国政策，然后这个今天我刚来的飞机上我看到参考箱写的说是希望那个他认为应该台湾的应该这个像75年那个建交以后，说这个美国陆战队撤离了吧，他说应该像恢复79年以前，要派美国海军陆战队这个驻防台湾。这个罗斯说这个打算让中国为美国债务买单，今天我们看到这个罗斯也有观点今天的。然后纳瓦罗这哥们儿也是强烈反华的，说即将到来的中国战争这个今天参考消息上也有他的名字这个一直是这个最极端的这个贸易战的这个推动者当然这个但总的来说呢，我觉得这个中美两国呢不会因为可能这个激进的内阁而跟中国真正打仗，我觉得这个概率应该还是比较小当然我们说这个特朗普呢，他认为他轻易能够胜出的根本原因是这个因为在过去12年间美国的逆差达到了47380亿所以说这个就跟他说打牌一样的，他出个370亿我们跟一下，他再出个2000亿我们还能跟一下，他如果出了再出我们又没牌了最核心的是这个东西，最核心的是这个东西当然我不知道这个下面这页 PPT 是有没有也没有了，那页 PPT 也没有了，这个我大概设定了三个这个情景吧，就是说一个是乐观的，一个中性的，一个悲观的总的来说呢我觉得不管是这个乐观中性还是悲观的吧这个贸易战呢总的来说呢它很难这个阻挡中国真正的崛起当然昨天我看那个在金牛奖的这个现场，首先是这个经济学家 UBS 经济学家汪涛女士我们讲这个经济大家也比较担心的，比如像贸易战，我看了他给的数据，就是贸易战也只是影响中国 GDP 的大概就一个点，
合起来有一个点，就算6.4吧，就算到明年就是5.4吧，也就这样啊，就这样啊。这样我觉得呢，这个就像这个特斯拉一样，你比如说在座各位，如果你想买特斯拉，过去比方说100万，现在需要120万，你肯定不买啊，你可能会买德国车。那对于特斯拉来说，他没办法，他必须要到上海设厂，是吧？美国所有的大公司，他只要想在14亿人的中国的这个地界上做生意啊，那就必须来中国啊。包括还有呢，我觉得贸易战一个好处是，实际上特朗普呢，他类似于这个村里面，他本来这一个村里面那家人是个好人，他没想到突然那家人出了个恶霸，欺负这个左邻右舍，本来跟他关系很好，他也去欺负他。然后中国呢，虽然说跟他关系不好吧，但是呢，中国可能个儿最大，他现在找中国茬。但是你想，这个闲的是恶霸的人，怎么可能这个跟他一条心的来制约中国？可能私下里面给中国一个棒子，给中国一个刀，给中国一个棍子，跟那个恶霸打一架，是吧？我当然是这个形容哈。所以说呢，这个特朗普说要联合西方来制约中国这个概率，我觉得还是比较小。另外，中国呢，也就像那个艾森教授说的，中国现在经济规模是美国的60%，啊，就按照名义 GDP 的话，这个美国想制约中国还是非常非常难。像我们每一个行业都可以自成体系，啊，这都是有很强的这个回旋余地的。那么我们说，如果美国制约不了中国的话，或者中国这个真正的能够在逆境当中啊更加强大。啊，这个更加奋进崛起的话，那我们说，那中国的这个很多行业，那会重复美国所走过的道路。在过去40年间，实际上我们说中国的很多行业已经是有这样一个变化。那未来呢？啊，如果我们说未来的30年左右吧，啊，中国还会成为一个比较这个超越美国的这样一个国家的话，那么在这个。中国的就在美国表现好的行业当中，成长表现好的行业，中国应该重复一遍。这个78年到2006年是美国从10,000美金到50,000美金的这个行业变迁。那中国的，假设在座各位相信希腊的200年梦想能实现的话，中国的人均收入从9,000美金能够到30,000美金的话，大概率啊，就在美国重复的路，在中国会走一遍。我是09年看到这两张表，当时我那个台湾教授讲平台经济的时候，看到这两张表。实际上我们在2008年有个很大的回撤，当时2009年也是处于我们东方港湾的低谷期啊，然后呢，这两张表实际上是让我们从低谷期走出来做了很大的贡献。这个芒格说不见40岁以下的年轻人，我们那会在40岁犯了一个很严重错误。然后呢，芒格还说过一句话，说65岁以后投资机遇突飞猛进，很少有职业说在65岁以后还能够有一个突飞猛进的，但是投资这个职业确实有可能。因为他是个不断学习的过程，然后巴菲特今年已经88岁了，芒格95岁了。你看，巴菲特现在他过去说不投科技，现在苹果已经成为他的第一大重仓股。所以说呢，他投资就是一个不断学习的过程。在座的各位，如果您像我一样，在09年看到这两张表的话，你会选择哪个行业投资？你会不会？我是看到这两张表后，我就选择化妆品。09年化妆品企业就一家，就是我们上海江化。啊，上海家化，像我们在09年，我们就12块钱左右买了很多上海家化，调研以后，哎，觉得这个公司不错，然后呢，一直持有到什么？持有到古荣耀先生离开。啊，如果古荣耀先生不离开的话，我估计上海家化的回报在这9年当中肯定是不亚于这个茅台的回报。啊，大家可以看，最近有一个公司，这个生产护肤品，这个我们的大师是这么走，这个公司是这么走的，就这么走。这个行业，而且这个啊，你看分类行业化妆品这个都还是正增长啊，正增长。还有呢，医药品，我们早期可能通过像这个云南白药啊，这个我10年前也去调研过，就11年前吧，也去调研过恒瑞医药。当时去调研的时候，恒瑞医药的市盈率到40倍，我们嫌贵嘛，没想到的今天已经到了80倍市盈。虽然过去恒瑞医药的利润增加了5倍，但是呢，它的市盈率增加了1倍，所以说它是10倍的回报啊，10倍。所以医药行业这个行业是容易出这个牛股，而且牛股频出的这个行业啊。
还有呢软饮料。实际上我看到这个表我就找，哎，中国的可口可乐，我就找到了当时广州药业，找到了王老吉。当时我跟朋友讨论，十个人讨论，这个九个人反对我说加多宝肯定把这个王老吉打垮。那我是实际上是在香港买了很多的广州药业，这个我们在7块钱买了很多，买了有差不多3-5千盒，买了很多。然后呢，我就是始终坚信什么呢？这个品牌比渠道重要。现在的判断是我对的，现在至少在目前是王老吉是比加多宝做得好，啊，至少在目前的阶段。然后呢，还有呢，像烟草，啊，烟草，这个有一家公司美国的生产万宝的香烟那个企业，就前一段时间我为了研究那个电子烟，我第一次让抽了一次电子烟，啊，这个电子烟呢，也就是菲利莫是生产万宝的香烟这个企业发明的，这个企业在这个70年代，50年代到2006年。这50年间，它的复合回报是多少？19.88，也就是投100万在一个公司里面，你50年以后大概是92亿美金，啊，92亿美金。然后呢，还有呢，就是食品加工，这个家用电器，我们的银行什么？我们的银行是在哪里？我们银行是在这个位置，房地产没有，房地产没有。然后呢，很多人喜欢的钢铁、航空是在这后面，啊，在后面。当然新时代它有这个计算机软件啊等等。然后呢，这是美国的情况，中国有中国的情况。像中国呢，可以这么说，这么多年表现比较好的一行就是白酒行业。像白酒行业，像茅台从上市以来到现在大概涨了160多倍，而且这个行业每年都有这个黑马频出啊。还有呢，像片仔癀、涪陵大菜、这个海天味业，实际上从上市第一天买啊，吃到现在都是非常不错的回报。而且这些公司呢，都是从我们的传统风俗文化当中孕育出来的。而在我们在看上一个表当中，实际上真正胜出的全世界胜出的行业，主要是什么？消费类公司。这消费类公司呢，是胜出最大的一个板块啊。包括我们在海外，我们买这个腾讯也好，还是买 Facebook、亚马逊、谷歌、苹果、微软也好，我们从来没有把它当科技公司。我们都把它当成互联网消费公司，就是这个品牌9亿人、40亿人，每个人在花10块钱、100块钱，它是个实际上是个消费的企业，它比普通的这个传统的消费公司，它的护城河还深还宽啊。那么，当然我跟大家分享这个图片呢，我不是想仅仅跟大家分享这么简单的道理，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个最深、更深邃的东西，嗯。这么多人，为什么中国的这个4000改革开放当中，这个一代代这个老百姓吧，或者投资家，或者是这个企业家，一有钱以后，第一反应是移民，为什么？就是他们对这个宪法、法律、产权、政体等等啊，深深的疑虑。中国的1000个精英家族，每个家族要么第一代，要么第二代、第三代是有绿卡，或者是移民的，啊，或者是有居留权。在海外，这个在阿富汗都没有出现的情况，在中国出现了。那么，当然我并不反对大家有这个留后手啊，但是呢，这个习惯很奇怪啊，很奇怪。但是从我个人在中国的这个，我现在51岁了，对中国的这个观察和洞察，我觉得包括我自己的学习的和认识，我觉得真正决定一个国家一个民族长远未来的，并不是我们很多人很担心的这些问题。就像我们的中国很多校友。谈起来就是忧心忡忡的，我就老劝他们，我说我是非常乐观啊。为什么？因为真正决定一个国家一个民族长远未来的是我们的风俗习惯、传统宗教文化啊，是这些东西。你比方说我去南极读个阿根廷，那个阿根廷的华人岛就说是一个华人的效率3到5万人的效率。我每次从海外回来，我自己的体会，我不知道在座的各位去海外旅行什么感觉啊。我自己的体会是，全世界没有任何一个国家像中国人。这个14亿人把挣钱当信仰，我觉得是这样一种力量，这种东西是骑在我们的血液当中，很少有。你比方说像这个，我在美国那个科罗拉多河里面漂流过13天，大家可能去过科罗拉多河漂流过，去参观过。你坐那个直升飞机下到那个峡谷底下，然后半个小时就飞起来就走了，是吧？我在那个峡谷里面漂了13天。其中有一个向导是一个地产商，
他给我们划船，他说他每年有两个月时间在这里划船。那他是这样子，就是大家在大峡谷的那个地方，那个直升飞机那个地方可能还有手机信号，这个正常的那个划船的那个地方，就是一进峡谷就没有手机信号，你就与世隔离了这十三天。除非是打世界大战扔一个原子弹到上面才知道发生事，否则的话你就与世隔绝了，因为你每天就是滑到一段时间停在那个河滩上找一块地，然后就开始在睡觉啊，每天要么爬山要么就是划船啊。然后呢，这个地产商他是两个月时间在这划船。那你想，如果在座的朋友，你有一个朋友您是做房产，啊，现在突然紧缩了，是吧？你负债率比方说是100%吧，现在银行让你还钱，你很紧张，你一离开，你公司就垮掉了。他现在打电话找你，你在那划船找不着你，你可能一回来，我们公司没了，是吧？你想想在座的各位，我今天来一个主要的目的，还有一个目的是我们跟平安发一个产品，是吧？那换句话说，如果这个产品真发成功了，那你们要找我。实际上我在第二次去巴黎的股东大会上，我认识一个朋友，他说他们六个人管600亿美金，他说他们老板每年要一个月两个月时间去爬山，但他老板喜欢爬山。那美国的大山里面也是跟中国大山里面也是没有手机信号的。那你想想贸易战呢，我们的假设我们那个产品成立了，这两天净值跌了很多，那你现在你想找我，你找不着我，那你肯定把这个产品给赎回了，是吧？说中国的老百姓和精英，他是这个就是都是把这个事业当成第一位。在美国是少部分精英是这样，绝大多数人他是怎么说呢，他是你想让他5点钟以后下这个加班不可能的，对吧？他5点钟他撒腰子就跑了，你还没办法给他叫回来。在中国你作为老板，你说加班今天晚上那个不干完不准回家，他就不回家了，是吧？所以说呢，这个贸易战也好，这些他都很难替代啊中国的这个竞争力啊。中国实际上他为什么这个40年改革开放啊，他都能够成为全世界第二，是有那我们中国的历史基因在里面。这是从这个汉朝开始到现在，在有记载的历史当中，中国90%的时间是全世界最大的经济体。像中国的咱们这块国土上是战争是很频繁的，在咱们中华大地上，这个和平岁月是很短暂的，在这几千年岁月中，但是只要这个和平岁月超过100年，一般来说在这第100年的时候都是这个王朝当中最鼎盛的时候，所以大概率就是我们中华民族啊，或者说这个人民共和国吧，大概在2049年的时候，再过31年，大概率是这个世界上啊，应该说最大、最强的国家，大概率啊，至少在这个在历史上是这样一个情况。像中国重回世界第一是一个常识，这个很多人不相信这点，就认为中国不可能的，怎么能够超越美国的，是吧？2007年的时候，这个我们著名的教授说中国这个就不行了，就中国没有未来。说你怎么可能这个超越美国呢？怎么可能呢？是吧？但是呢，在有记载的历史当中，中国90%的时间都是全世界最大的。我是在河南开封长大的，我是3岁到了河南开封。你看北宋的时候，宋朝的时候是中国国土面积在1000年前是最小的地方，是最小的地方。这个，但是除了当时印度比中国大以外，中国占了23%。你按照购买力评价。2015年，中国就超越美国了。按照这个名义 GDP 的话，到2024年吧，刚才那个教授就知道2025年前后，中国会超越美国。有贸易战，可能会延后个几年，比方说延后到2028年，或者再延后10年，就是到这个2038年吧。但总的来说，这个趋势，只要中国自己不乱，中国自己不乱，中国一定是会成为这样的。这个强大的国家，所以说我个人认为贸易战本身呢，它不会阻挠中国的进步，它只能是让中国更觉醒。比方说像这个从厉害的我的国到这个中心事件一出来，还有大家说不行啊，那不行就补吧，对不对？那华为不是马上出叫什么那个叫什么芯片那个
是吧？要超越这个英伟达，我们在美国也买英伟达，是吧？要超越英伟达的芯片，是吧？但还是我们那个核武器这些东西能造出来芯片，这个什么 GPU， 我觉得是有这样的机会的。所以说，总的来说呢，我觉得中国的这个未来我还是比较乐观吧。当然做投资呢，就是我们在一个长期上升的经济体当中，就像巴菲特一样，我刚才举例的，就是他1956年到1981年这25年间，他市场跟我过去从业这28年是一样，26年是一样。这个我过去从业这26年，经历过7次以上跌幅超过50%，然后持续3到5年的情况。所以说呢，在这么长岁月当中，如果你没有个正确的价值观，你是非常难生存的。在美国也一样，你回到巴菲特的年代，56年开始做投资，你想你现在看说巴菲特赚了这么多钱，你就让你回到56年，你经历了那么多利空，你怎么能够坚持呢？你是不可能坚持的。那你要真的想坚持，你要有一个正确的价值观。什么是正确的价值观？那我举简单两个例子，你比方说你周一要用钱了，你周五有两个股票，一个赚钱股票，一个亏钱股票，你是卖赚钱股票还是卖亏钱股票？一般人是把赚钱股票卖的。然后赚钱情况下什么样呢？比如说我让一个朋友在深圳的一个领导买了茅台，然后呢他550卖，卖了以后他给我打个电话，哎呀，我很后，他说很后悔，少赚了几百万。那我说为什么你卖呢？他说我受不了了，就涨一倍就受不了了。跌的时候呢？那我们一般老板一个想法是，我跌的时候我不赚钱我不卖，对不对？大家一般是这个套路，就是我不赚钱我不卖。那我们过去 A 股市场的历史是什么呢？过去我经历26年，这个牛市就1年1年半，过去26年牛市1年1年半，熊市呢3-5年。也就是你在牛市的一年当中，你就赚一倍你就受不了，然后在熊市3到5年当中，你能受得了。是吧？2015、16、17、18，这已经跌了四个年头了，整整三年多一点。我6月份是三周年，我估计大概率这我估计可能3-5年是有可能这次，就跟2001年到2006年初是一样的，很有可能。那你想想，那你怎么赚钱？是吧？所以说，我觉得你需要有这那什么正确价值观呢？你比方说，就算我93年最高点一从业，买到了福耀玻璃，你持有到现在的回报是多少？47倍，低点的话是167倍。那如果你在93年的时候就研究过美国的行业变迁的话，这个地产万科和云南白药放在你面前的话，你应该买什么？你肯定应该买云南白药，这个医药行业的这个回报远远高于房产的回报，是吧？那好了，那你就买云南白药，你就选赛道嘛。我就选一个这个最容易出黑马的赛道，那两个公司我就选到了云南白药。那你现在的回报是多少？最高点的146倍，低点的话570倍，那是非常好的回报。然后呢，很多人都说中国没有价值投资，不是的，中国是有价值投资的。我们这个是这个我们东方港去年做的这个年报啊，我们自己总结的，在这个所有的中国上市公司当中 ，A 股、港股、美股上市超过10年的回报超过10倍。不多，就是33家，剔除了极端情况，就是33家。那么在美国也一样啊，美国并不是所有的公司都值得长期投资。巴菲特重仓过这个，算上苹果吧，15个，之前14个股票，7个股票赚了270亿美金，他也不是所有公司都买，他就买那14个，对吧？持有最长的是几十年，持有到现在，从来没有卖过。那个芒格是一生只买过3个公司。在座的各位，如果让你这一辈子只买3个公司的话，他实际上是只买了2个，因为第3个公司他是买了跟把钱赔到理论上的，他实际上一生只买了2个公司。在座的各位，如果让你一生只买2个公司的话，你能做到吗？不可能做到，是吧？实际上好公司并不多，并就是为什么大多数这个亏钱，你是乱买亏钱，你是乱买导致的。那这33家公司大家看了有什么特点？这33家公司它的 ROE 基本上是在20%，甚至更高。也就是说什么呢？就是一个公司一年好是容易的，如果10年以上每年都表现得非常优秀，这是非常非常困难，非常困难。
而这些好公司，你看这个已经这么上市这么长时间了，18年一季度的平均利润增长还有30%，而且我刚才跟大家说了，像茅台那未来7年还有21%到24%的幅度啊。所以说呢，就是如果你把钱放到类似这样的好公司里面，这个它也是有波动的。你像茅台从07年到现在，它是大幅波动3次往下，但是它都不妨碍它总的是往上走的啊。这个所以说，东方港湾2004年成立的啊，我们就始终坚信这个好公司是能够给我们带来好的收益啊，这我们是始终是坚信的啊。然后呢，在这14年的这个生涯当中呢，酸甜苦辣啊，酸甜苦辣。实际上这个像我们这个07年，正好是跟平安信托发过一个产品。在这个最高点，差不多在07年这个时候，这个发了一个产品，然后我们重仓了茅台，重仓了茅台，然后呢，正好是2017年到期的，大概翻了一倍多，啊，翻了一倍多一点，啊，翻了一倍多一点，这个中间像这个零七年，我们这个跌了65%，当时我们的净值07年顶的时候到过了2.02块，到了那个08年低点能变成6.5毛。跌了61%，啊，61%，跌幅非常大，啊，白酒危机的时候呢，白酒危机的看着我们这负2%、3%，是因为什么呢？茅台当时从250块钱跌到118，我们一股都没卖。可是熟悉我的朋友知道，这个我在微博上，在那个茅台跌的最狠的时候，上我正好那几天在上海，我第一次走在茅台路上，上海有个茅台路，我写了个微博，我说茅台路上念茅台。最难的时刻啊，当然这两次教训太深刻了，就是这两次的巨大回撤。那为什么只有2%、3%？是因为比如说买上海家化和广州药业上涨，弥补了茅台的损失啊。作为基金来说，它不可能说只买一个，它是做一些组合哈，都有组合。但是这两次教训实在是非常深刻，所以说我在2015年的6月18号的时候，像我在达成基金年会，我有个发言，我说 A 股很可能会经历1987年的股灾。当时那个。演讲呢是那个肖斌请我去参加那个达成基金年会，请我去发言。那个篇演讲稿也是流传很广，当时那个包括那个肖建华的助手就把他那篇，他说他们老板专门让他每个终身干部都看这个演讲稿，啊，那个影响也是非常大。实际上我们在发言之前呢，我们能够把这个除了中国平安和茅台以外，其他股全卖掉。当股灾真正发生的时候，我们把中国平安卖掉，茅台也卖了90%。像我们这么多年唯一的持有这么多年唯一的卖过一次茅台的就是2015年，卖出了90%，剩了10%。为什么？因为我们在2015年，我们实际上发了真正我们跟这个渠道合作呢是在2015年。东方港湾成立很早，04年成立很早，但是我们目前管规模呢，说句实话，跟我们优秀同行是差异还是非常大的。我们现在总共也都是80亿左右。像我们优秀同行已经800亿了，800亿远远超越我们。但是为什么？因为我们早期就是以专户为主，这个实际上我们长期的回报不亚于我们任何优秀同行，只是什么呢？我们没有办法展示我们的长期的业绩，就在04年到07年最好。但是我们优秀同行他是可以展示的，因为他有那么长的业绩，这个这是走了两条路。实际上我们真正的跟渠道合作，这个去赶这个同行呢，是从2015年开始。2015年我们才真正的意识到了这个差距。我们在2015年发了20多只产品，这个基金产品就像我们跟平安就发这个产品一样，它是由8毛钱的预警线，或者是我们有些产品是8毛钱就是止损线，还有呢7毛钱的，现在我们这个产品是8毛钱预警线，7毛钱止损线，因为当时是有8毛钱止损线的，就是如果你不卖的话，就算我们40%的仓位，当时茅台从290跌到160，也跌了40%。那也就40%的仓位就把你打垮，那就是即便之后茅台从166涨到800跟你没有关系。所以说呢，这个包括像去年吧，我们做了风控的，像我们去年业绩还是非常出色的。这个我们在去年在动荡事件的时候，就是中印两国冲突最激烈的那六十天，实际上我们是把除茅台和腾讯以外其他股票全卖掉。
啊，这个这60天之后我们才有反弹，否则我们一直会更好。然后今年呢，贸易战呢，我们也做了适当的这个处理吧。啊，我觉得这是从风控的角度啊，来做了一个选择哈。然后我们这是海外的情况，海外呢大概是23.42%啊，过去的14年的符合回报啊，符合回报。另外这是2015年以来的情况，实际上因为这是这个 PB 稍微早一点，6月12号，现在实际上是已经快到了这个位置了，那个位置啪啪在跌，像这几年是非常悲惨的这3年。当然东方港湾呢，总的来说呢，实际上我们发的所有的基金我们都是1年以上都是盈利的。我们有一只基金发在了非常不幸的发在了这个最高点，2015年的6月12号，啊，就发在了这个最高点，就5178点。但是呢，我们的净值呢，就扣费以后净值大概是1.59，啊，1.59，就是这个给客户的这个正回报是截止到6月12号，啊，就现在大概是1.15吧，啊，1.5，因为最近稍微就回撤了一点，啊。东方港湾在去年吧，东方港湾的这个在全国8794只这个私募基金当中发行过超过3只以上产品当中，起至少3只。我们东方港湾是95.88%，这个位列全国基金的第四名。这个我们宏观策略是118，啊，位居全国第一名。然后我们今年这支基金，这个截止到6月30号，我们大概是10%左右回报，现在全国基金是排名第6，啊，排名第6。然后我们这支41只基金的平均回报是66.27，啊，这个在这个10亿规模以上的啊，是排名全国第3吧，啊，这个。然后我们这个风控呢，可以这么说哈，经过2008年和白酒危机的，我们对风控的理解可能这几年吧，应该还是相对来说还是做了很大的改进。像2015年这么大的股灾，3轮股灾，我们最大的回撤，3轮合计的这个最大的回撤就是10%到15%。然后呢，这个2017年是最大的回撤是8.25%，啊，8.25%。然后这个我们这是去年和尚理财评出的最受尊重的20家私募，可能有很多朋友会买过我们优秀同行的产品。这个像东方港湾呢是排名第9，啊，东方港湾排名第9，这个可以这么说，这个在去年的东方港湾，这个因为它这是同行互评的啊，我觉得有些评比呢是拉赞助的，就是这个评比呢是同行互评，我觉得这个是比较客观的啊。这个同行互评呢，因为同行相亲嘛，这个而且它比较专业啊。这个同行互评呢，我们东方港湾是排名第9，然后在这个20家最优秀私募当中，我们东方港湾的这个回报呢，可以这么说，在去年呢，我们应该是不亚于任何最优秀的同行。你像高毅或景林，他们是5、6个基金，那最好的基金跟我们41只基金的平均回报是一样的，大概也是60%多。这个，然后我们还有一支海外基金，我们海外这支基金呢，这个是以纯美股为主的。我再强调一遍啊，就东方港湾不会，不是只会买茅台啊，这个。我们这支基金这个主要是买美股为主啊，然后呢，我们这支基金在去年这个也就是这支基金，我昨天领奖的，就是领到海外基金奖的，就是这支基金。我们这支基金在去年这个回报是73.86%，在全亚洲是排名第6，截止到3月19号是排名第5，啊，最新的据说我们同事说已经排到全亚洲第3了。然后我们这支基金呢放在摩根斯坦利交易。我们在摩根斯坦利的6000多个对冲基金当中，我们是排名第一的。就是这个，因为摩根斯坦利是个全球性的这个基金公司哈，他在他们平台上交易了很多基金。东方港湾一年期是73.86%排名第一，三年期是以55.55%排名第8。东方港湾无论是在国内还是在海外，我们在所有渠道当中，只要是这个时间稍微长一点，我们基本上是在所有渠道当中都是排名在前3名的。这个，即便是跟美国最优秀同行相竞技的话，我们东方港湾都不输任何人。这个，好，哎呀，那个有这个对不起啊，好，那个我还以为很快就完了，这个，
那么东方港湾是怎么赚钱的呢？可以这么说哈，我们东方港湾是一个自下而上，这个靠投资具体的公司赚钱的。那我下面呢，我跟大家分享一下对王权的看法，就是大家可以看一下东方港湾是怎么看公司的，或者说大家可以看一下专业机构是怎么去从某个角度去看的。因为很多朋友说，茅台太贵了，是吧？这个700多，这么贵，你还敢买吗？等等的。那我们是怎么看这个？包括我估计可能很多优秀同行呢，在路演的时候呢，也给大家讲过茅台啊。那么但东方港湾是怎么看的？我个人认为呢，是研究创造价值。你只有把一个公司研究深、研究透，才有可能在这个公司上赚到大钱。就像我在年初，去年年初的时候跟姚波总说，这个让他买1000亿啊。实际上，如果我是中国平安的这个投资官的话，或者是我就像巴菲特一样控制了中国平安的话，那我会是变成一个集中投资者，我会像巴菲特一样集中的买一些公司。咱们现在的中国平安的投资方法是分散投资，那我呢会用巴菲特的方法。那我跟为什么我能够这个向姚波总推荐这个让他买1000亿？为什么？我跟大家分享一下。实际上，茅台这家公司非常简单，它就是水和粮食酿造一下，毛利今年中报毛利已经到了91%了，净利50%。然后你知道这个东西很赚钱，你想模仿还把你抓起来。这个，所以说茅台就是什么？只要我们的白酒文化不变。它就相当于什么呢？相当于一体金山一样，只要是吃水喝水流淌，当地还在生产跟我们高粱的话，它比金山还值钱，因为金山有被挖光的天，它就是永远的流淌。那现在很多人唯一的疑虑是什么呢？就是这个白酒文化会不会改变？就是过去我们这个看红茅台的时候，茅台是腐败酒，现在呢就已经证伪了，茅台是已经是中产阶级消费，是吧？让我们坚持茅台这么多年，始终认为茅台中产阶级消费。现在我们的判断成立了，但是坚持真理是要付出代价，这个坚持真理并不容易啊，并不容易。那现在呢，很多人很担心的就是年轻人不喝白酒。现在很多人看空茅台，说80后90后不喝了，说现在喝茅台都是你们60后70后，说年轻人不喝了，这个不对的。首先是什么不对的？至少它从数据上是不对的，因为在过去这1000多万吨的这个白酒工业，它一直是正增长。并没有随着中国老百姓的这个收入增加，它这个1000多万吨是负增长，它没有，还是增长。第二呢，从春节购酒的人群，从淘宝的数据来看，购酒的人群已经从60后70后变成80后90后了。再一个呢，这个还有一个民族的这个崛起，这个大家看战狼，如果这个吴京不是喝的茅台，他是喝的拉菲的话，大家什么感受？你会感受到中国崛起的，你不会感受到。快到点了吗？这个我可以讲，这个实际上会越讲越精彩的。这个他会，可能大家感受是不一样的。所以说呢，过去中国很多老板，广东很多老板喝 XO 人头马，现在改喝茅台。它实际上随着中国国力增强啊，民族东西啊是世界东西。还有呢，这个这是我个人感受，就是我年轻时候也不太爱喝白酒，这个20-30岁的时候喝白酒是硬喝，我不知道在座的年轻人是不是有这个感觉，谁让你喝茅台，你感觉到虽然说很贵，但是好像喝得很难受的。我年轻时候也是这个感受，但是到了我40岁50岁的时候，比方说今天晚上，当然没人请我喝茅台啊，假设我们平常的领导请我喝茅台，他掏自己的钱，不是掏公家钱，请我喝茅台，我会感觉很幸福。我喝个2-3两茅台，每天晚上感觉很舒服。就是而且这个酒呢本身呢，它是就白酒是适合中国人，就是你的不同的年龄，它的这个对酒的这种感受度是不一样的。这是有一个这个变化。所以说呢，这个很多人说年轻人不喝白酒，就否定说这个茅台不行，这是有问题的，这是有问题的。这个，那么如果你要有一个这个正确的价值观，我们说那投资就非常简单了。我们刚才说这个反腐也好啊，或者看空茅台的这个年轻人不喝白酒的，还有过去还有很多人说什么吃水喝水会不会污染啊等等啊，
他说马台会不会地震啊等等，都会有这种担心啊。像这些担心很多是多余的，包括食品安全危机或者塑化剂以后再出食品安全的概率就比较小啊。那么就是假设你有一个正确的价值观啊，那对于投资茅台是这个非常简单的。那为什么这个我有这么强的信心，像这个姚波总说让他买1000亿的，这1000亿是很大的钱，1000亿赚1000亿是非常困难，非常困难。就是你钱越多，你赚钱的这种能这个就是越难。那么为什么我说1000亿这个像姚波总这个推荐呢？因为实际上决定茅台就两点，一个是量，一个是价。量呢是有天花板的，在去年大概3万吨。我们说茅台中级产能，实际上我在时间里面我也写过，2007年出版的时候，当时这个我问过茅台高管，我说茅台这个整个镇到底能生产多少茅台酒？他说大概是9万吨、10万吨。啊，我们就算它9万吨的话，去年是3万吨，270亿，那么乘以3，啊，就是1080亿的利润，啊，1080亿。然后呢，如果它出厂价，如果从819再提到1650的话，再乘以2，啊，再乘以2。那么这个我们说它这个利润呢，就是这个你可以乘以6吧，6乘以这个270亿哈，你可以算一下，就是1000多亿吧，1600多亿吧。然后呢，去年我跟姚波总推荐的时候，它的总市值是多少？是3000多亿，3000多亿的总市值。如果它未来的利润达到，比如1600多亿，甚至2000亿的话，你说它是便宜还是贵？而且呢，短期的目标，未来7年短期的目标。广方书记说了，这个2020年他可以卖4万吨，这个生产5.6万吨，中短期的产能大概是6万吨，啊，6万吨的话，那就是1倍，啊，这个如果它的出厂价，我们说提到1650的话，是也是1倍，如果你提到2000多的话，差不多也就是这个3倍的话，也是6倍，啊，6倍，那就算是2倍的话，就4倍，4倍差不多也是1080亿。啊，如果未来7年能到1080亿的话，那你也是，那我跟姚波总说，我说用5年时间赚这个钱，那基本上是翻一番的，而且是非常确定的。包括像现在茅台，因为这两天跌了吧，跌了8000多亿，实际上你看这个，按照今年大概是29块钱那个收益，30块钱那个收益，明年呢差不多要三十七八，后年45、46，好的话可能会到50块钱那个收益，我们稍微保守一点，45、46吧，啊，46。现在呢，你给它按照20、25倍、24倍的这个23倍、24倍的这个估值，但是呢，很有可能呢，这个到了2年以后，它很有可能是不一定以25倍的，很有可能是什么？是以30倍或35倍来估。大家可以看中国加入民生指数以后，包括沪港通、深港通以后，你看现在外资占比比较大的，比如像上海机场，我们早期看到的10几倍市值，现在已经到了差不多30倍，20、30倍市值。这个上海机场前几天碰到这个取消机场建设费的时候，白云机场跌了2个停板，上海机场跌的稍微跌了一下，然后又创新高。就是外资现在占比最大的一个公司就是上海机场，大概占了37%吧，37%。就是当你看外资今年买的最多的一家公司是茅台，这两天在卖，主要是什么？我觉得可能是因为人民币汇率的有一些变化，可能会让有些这个外资呢稍微做了风控处理吧，啊，但是我觉得长期看，啊，这它还是会成为外资的一个重点的投资。大家可以看香港消费类公司，像这个维他奶，大家可能喝过，咱们天津也有卖维他奶，这个公司在香港的这个市盈率是多少？是50倍，啊，是50倍。就在海外的这个包括蒙牛和伊利，你看伊利的这个市盈率可能是现在我估计可能也是20多倍，20倍左右吧，但是蒙牛的这个市盈率是多少？30多倍，就是在香港这个消费类公司的市盈率是更高的。所以说呢，2年以后我估计茅台的这个估值啊，很可能会更高一些啊，会更高一些。所以说呢，你用2年就到2020年，大概率啊，茅台很有可能会在1500块钱上下，很有可能，也就是2年时间翻倍啊。
这个如果你投1000亿的话，要2年时间赚1000亿，啊，这个，而且你随时可以出来，它不像小股票一样，这个，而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大家要记住的一个数据，就是茅台出厂价的这个涨幅啊，它从1951年的1.98块到现在是9.69，它过去的67年的复合提价是多少？11%。就这个产品每年是以11%的这个提价，实际上我算过，一会儿有一个下面一个，我算过200年以后茅台的利润啊，以后我跟大家分享吧。当然200年以后我们都死了。这个为什么？因为在全世界最古老的公司当中，行业是最古老的行业是酒类的公司，酒类和餐饮。然后呢，这个最古老的16家公司当中，5家是酒类公司。说茅台生命周期超过200年，概率是非常大的。实际上我老板的时间玫瑰和新版时间玫瑰，我们都对这个茅台的这个估值啊做了详细的这个，包括 DCF 模型我们都做了。就一个企业生命周期20年和200年，它都是完全不一样的，完全不一样，是比较详细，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看一下。实际上这本书是可以这么说，应该是价值连城那本书，应该是价值连城，这个是长有黄金的一本书。实际上这本书我们07年写的，提到了所有公司，11年过去了，除了这个那个叫什么那个深圳的华侨城表现的一般般以外，就是我们提到所有公司没有一家是这个惨跌回来。另外呢，这提到了所有公司啊，还有除了张裕以外，除了张裕和这个华侨城以外，除了这两家公司以外，其他所有公司在11年前是很好的公司，11年以后表现得更好啊，表现更好。这个东方港湾这么多年没有踩过地雷啊，这个没有踩过地雷意思是什么？我们没有买到过像这个叫什么这个我们贾布斯的股票啊，贾布斯的这个也没有买到过像这个中兴通讯，也没有买这个长生生物，就是我们这么多年从来没踩过地雷啊，这个这是跟我们的这个判断有关系的。那我们说这个，这15家啊，这个16家古老公司，5家是酒类公司，像酒类公司的生命周期是非常长的啊。另外呢，像茅台还有个金融属性，这个很多人是对茅台金融属性也有质疑的。实际上，我觉得呢，这是去年有一个案例，说一个阿姨在1973年的时候，就我6岁的时候，她存了1200块钱。我6岁的时候，如果走在马路边能捡到5分钱的话，我不交给警察，我会很高兴的。如果我是个坏孩子的话，为什么呢？我这5分钱可以买2根冰棍儿，就是我们那个老冰棍儿，那硬冰棍儿是吧？这个跟我年龄差不多的就知道，那个那时候不是说随便就买冰棍儿的是吧？那个买个冰棍儿，那是很幸福的，吃个小孩的时候，6岁的时候吃个冰棍儿，但是很幸福的时代。但这个阿姨居然有1200块钱，这1200块钱如果在73年用于房屋买卖的话，可以买什么呢？可以买北京的四合院，后海的四合院。这个我跟一个朋友在北京聊天的时候，他说他有个亲戚80年花了600块钱在北京买那个四合院，也就是1200块钱在北京可以买2个四合院啊。但是呢，不幸的是这1200块钱到了去年了，然后呢变成了多少？人民银行还给他2684块钱，这可能就是今天晚上的一顿饭啊，今天晚上一顿饭。然后呢，如果他在73年买茅台的话，可以买多少瓶呢？73年那瓶茅台4.07块，1200块钱可以买290瓶茅台。这290瓶茅台如果存到现在是多少钱？50年代一瓶茅台是378万，60年代一瓶茅台是278万，这个60-70年代一瓶茅台是128万。这个前两天我看这个拍卖，那个这个76年这瓶茅台拍了60万。啊，拍了一瓶，它是73年啊，73年。那我们就假设是50万的话，这个差不多也是1.45亿。如果你按照100万的话，接近3亿。也就是在73年的时候，你是个富人。你现在的因为买了茅台酒，你还是个富人。啊，所以说很多朋友说到底是买黄金好还是买茅台好？从保值来说，肯定是这个茅台比这个黄金更保值。为什么？你可以找个50年代的
小金条，五十年前的小六七六六十七年前的五十年的几十年前的金条，你找一个很容易。你给我找一瓶五十年代、六十年代、七十年代的一瓶茅台是非常困难。啊，但主要是什么呢？就是打仗了，你可以拎着黄金跑，你不能拎，你不可能拎着两瓶茅台跑。主要是这个问题。但是呢，从这个和平时年代，就是说在座的各位别笑啊，这是很严肃的话题啊。就大家存在家里面的茅台，就是大家放在家里面的茅台，这个茅台每年的增值是大概是10%。啊，就是你不喝的话，你放在家里。啊，但是呢，这个茅台酒呢，还有人看我说大家都放在家里，不是的。大家可以观察一下，你不，我不知道咱们天津是怎么样，我估计天津可能也差不多。你到那高档酒楼，你坐在那儿，你看这些人拎酒的，只要是白酒的，十个人当中可能有七个人拎的是茅台。这个茅台的开瓶率是很高的，它的销售量是很大的。为什么？从茅台来说，很多人说茅台太贵了，不看好茅台，说茅台太贵了。不是，茅台是好酒，但它从商销来说又便宜。你比方说在深圳，如果今天晚上我请朋友吃饭，如果我拿了稍微，比方说啊，这个请一些稍微好一点的朋友吃饭的话，这个高档的朋友吃饭，我拿比方小咖啡的话，大概是1000块钱左右。那我比方十个人吃饭，那我每个人我得准备两瓶。为什么？我们中国人喝不喝嗨的话，他喝这个红酒是跟喝啤酒一样，一人得准备两瓶，一瓶你都弄不倒他，对吧？你得准备两瓶。喝两瓶的话就是10000块钱，10个人10万。但是呢，他要说想喝茅台，那我很高兴。为什么？我给他拿一箱。一般很少有人说能喝一斤的，就喝一瓶的，基本上半斤够了。所以说呢，你拿这个一箱六瓶够了，也就10000多块钱。你要喝红酒的话，而且你还是喝一般，你要是喝5000块钱的红酒，你还跟朋友解释说这是几级酒庄的，哪出了多少钱。否则的话，请他喝5000块钱，他还不知道，对吧？好了，你要是说请他喝咖啡，他本来喝一瓶，他肯定喝两瓶。所以说，一般来说，商务招待的时候，喝红酒是能喝出几十万、上百万的，喝茅台是绝对喝不出。你如果你请朋友吃饭，他一说喝茅台，应该很就是很高兴，一颗石头落地了。说今天晚上我不会花几十万去请一个朋友的，是吧？请一帮朋友的。是吧？它实际上从商务招待来说，它是很便宜的一个酒。另外呢，大家比方说啊，有这个娶媳妇的，你5000-6000块钱菜，你少个1000块钱，然后你放上一瓶茅台，那个娘家人说：“哎呀，嫁到富裕了，是吧？”这完全是不一样的。所以说，茅台是一个为什么在很多地方畅销？这个一瓶难求或者一箱难，它是有它的规律所在。很多人他可能不太理解，哎，不太理解。实际上对于高端人士来说，这个东西实际上相对来说是个最便宜的，而且呢，你喝红酒不喝个半斤你达不到的效果，但是你喝个茅台2两3两基本上效果就出来了，它就是这个差异。另外呢，但是大家这分享这个之前，我先问大家一个问题啊，大家希望大家有没有回答。这个如果我还能再活50年的话，这个还能漫步在打个比方，漫步在深圳的这个漫步在上海吧，比如漫步在上海的外滩，看到我们璀璨的外滩的夜晚啊。现在那个汤臣一品的那个房子大概是20万一平方米，假设不算20万的话，我能再活50年的话，活到我101岁我能活着的话，那个房价能够涨到多少倍？有人愿意回答吗？现在如果是20万一平方米了，50年以后能涨多少倍？有人愿意回答吗？是不涨也可以啊，有人愿意回答吗？啊，50年以后，200万，也就10倍。刚才说5倍，啊，还有人愿意回答吗？一倍，啊，1倍，就是40万。好，那个，在我在讲这个问题之前，我跟大家分享两个案例，一个是罗杰斯的海外案例，就收了房产税以后的案例。这个罗杰斯先生70年代。跟现在的中国人均收入刚才说是一样的时候，他在纽约中央公园旁边花了10万7000美金买了一个房子，然后呢，他环游世界，这个第三次进入中国的时候，他说21世纪是中国的，他决定要搬到亚洲来，本来他想搬到这个上海，这个他看到雾霾太严重了，
然后他就没来，他搬到新加坡了。然后呢，他把他那个纽约那个房子卖掉，妈的，他卖了多少？卖了1600万美金。他卖完之后，他很后悔。那个卖家说：“行，我加2万美金，我再卖还给你。”他觉得很冤枉，就没买。我们就算1600万美金啊，这个房子简单算吧，就是150倍啊，150倍。然后呢，这是美国这个案例，这是北京的案例。北京1989年2月20号，这个文章是这么说的啊，就是按照这个北京的这个当时的每平方1600-1900一平方的话，如果买两居室，这个如果一名刚毕业的大学生省吃俭用，这个存50块钱的话，这个已经是极限了。我是90年毕业，我90年大学毕业的时候，我的工资不到100，就是我省吃俭用存一半。我也买不起，100年买不起北京的两居室，而当时北京的房价是多少？是1600到1900。你发现没有？这个所有的这些文章，这个文章这个调一直持续到现在，一直持续到现在，好像是这个这个大学生的工资这个存一半，永远买不起。但是呢，大家决策呢都是这么决策的。像关于房价，我时间没过一年，我写过一篇文章。那篇文章实际上2006年写的，2007年已经在时间没过一年。那篇文章的题目就是中国核心城市的房价有可能世界第一。大家可以翻一翻那篇文章。12年以后，北京、深圳、上海房子不是世界第一，也距世界第一差不多了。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这篇文章里面的推理的逻辑和这个记者所推理的逻辑是非常不一样，而且我可以这么说，这篇文章的推理的逻辑到现在还管用。像我在新版的玫瑰实验玫瑰里面，我是这个对很多老的文章我是做了备注，啊，就当时的这个文章推理逻辑还在。所以很多朋友问我说，北京、深圳、上海房子怎么处理？我说无论出任何政策，哪怕出房产税，只买进不卖出。因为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看看那个推理逻辑。实际上，我们做投资是一样，就像分析房产也一样，分析很多公司，我们的这个决策呢，是被这些似是而非的东西所决策的，所做的依据。像这些东西是错的。你比方说，像早期的扔大炮，在演讲下面扔鞋，啪一个鞋棒扔过来，对不对？那扔鞋的人可能现在很后悔。对吧？他肯定扔鞋的人肯定是这个7-8年前，他可能会赞成谢国忠和牛刀。但是你赞成谢国忠的观点，你可能现在每天晚上在很懊悔着，可能神经衰弱了，是吧？你买的房，10年前你买的房子和10年后你没买房子，那是完全的巨大的差异，非常大的。所以投资也是一样的。就是你怎么样去看待一个东西。从另外一个角度说，我觉得投资最关键的是什么？就是人们呢往往高估什么？高估眼前的变化，低估长远的变化。就是我们很多人看现在，你看现在很多东西你是看不出来什么东西，你就放远看。像我刚刚一开始跟大家分享的，我说2008年到2018年，2018年到2028年，那换句话说，如果我们说这是只是横跨了10年，各项两方争10年，如果是50年，这50年的变化是非常非常巨大的。但投资在某种意义上呢，就是这个看远是很关键的。那为什么我让姚国总去买茅台呢？我刚才可能我一说大家也哄堂大笑了，这是200年以后茅台的利润，大家没算过是吧？也没想过。我现在跟大家让大家想一想200年以后茅台的利润，而且它很好算。它这个公式是 x 等于270亿乘以括号2/240。270亿是什么？就是去年茅台的利润270亿，它是用3.9万赚的270亿。括号一加20%是用温和通胀，就是温和通胀20%就够了。240是因为大家刚才看到了全世界最古老的十六家公司当中1.9家公司，我用了200亿。好了，我就用3.9万，我不是6万吨和9万吨，我就用3.9万。2%的话，200年以后的，如果今天不是二零
18年的8月4号是2018年的8月4号发，茅台的利润就是1.41万，但是呢大概率会至少会乘以3，为什么呢？它当200年以后茅台的产量肯定是这个10万吨，你至少乘以3，至少乘以3。但是呢你如果以5%呢，一共有5%，这个200年呢，这个200年并不是一个怎么说呢，对于我们个人生命来说是200年是太久，但是对一个民族来说是很短暂的瞬间。因为过去茅台从1951年到现在7年，它每年的复合地价是11%，如果你把这5%换成11%的话，大家回去算一下，它是个天文数字，它是个天文数字，到1000年的多更别说了啊。所以说茅台，我跟很多朋友说，我说茅台是菩萨给大家送钱的，但大家不要啊。很多人说这个这个贵啊便宜啊，当然我也不说，我只是举例啊，我只是举例。实际上你想想，这个我在2001年的时候，我当时在大丰医院负责资产管理的时候，当时那个领导问我怎么弄，我说我们能不能买这个茅台和五粮液，当时茅台总市值80亿，这个五粮液190亿，茅台当时的利润是多少？当时利润是3.42亿。我们领导说这个别弄茅台了，这个五粮这两个盘子太大，搞不动，不能搞。后来让我们去搞什么国都园艺、黄河科技，什么五矿发展，后来公司垮，公司没。所以说你沿着错误的道路和正确道路走是完全不一样。你像2001年，如果你我们公司当时我们这个部门管了20亿、30亿，可以把理论上可以把茅台的股全部买光的，对吧？我们当时买在国都园艺90%的这个流通股，把整个流通股买光了。但是他本来他是可以把茅台的流通股买光了，就像我想让姚波总把茅台流通股买光一样啊。他你是可以做的，你现在如果从那个时候你到现在到160多倍，你想想那个是，就是你在一个正确的道路上走和在错误的道路上走是不一样的。那换句话说，如果你要是茅台真的是在未来200年，从去年的270亿到200年以后，它是我估计至少是5万亿的这个回报，它每年的在270亿到5万亿的这个不断的增加的过程当中，它每年有一半的利润是分给你的。你说如果你做一个保险公司，你是不是应该把整个茅台给买了？可以这么说啊，我们东方港湾研究过，因为我们是全世界在投资啊，我们研究过全世界很多很好的公司，但是呢，就商业模式来说，茅台是什么？茅台是王冠上的明珠，夜空当中最闪亮的那个星星。这个全世界很少有这样的公司，为什么？我跟大家再分享啊。这个茅台实际上这几年的最好，除了普通飞天茅台、一瓶难求啊，我估计，刚才来的路上跟林小林哥在说，这个在交流的时候，这个说现在这个天津也买很难买到茅台的，也很难买到茅台。他现在更难买的是什么呢？生肖酒。啊，马年、羊年、猴年、鸡年、狗年，是吧？但是很难买。那么这个去年我年初时候我到茅台，那个跟茅台高管交流的时候，我说领导，我说咱们这个生肖酒这么成功，我说能不能再多出4款酒啊？多出4款，春夏秋冬，是吧？因为我们是茅台的股东，希望茅台多赚点钱嘛。然后这个茅台的领导说了一句话，他说我们准备出这个百家姓酒，百家姓酒。如果出了百家姓酒，这意味着什么？这个可以这么说哈，你比方说，如果我们说一个姓陈的啊，晚上请我喝茅台，他这个请我喝陈氏茅台，他不请我喝普通飞天茅台，或者说，比方说我认识这个天津一个朋友，他姓陈，我拎了一瓶陈氏茅台送给他，他可能很高兴。但是呢，你如果你姓陈的呢，这个一个姓陈的就20吨的话，百家姓不是100个，是538个姓，就大姓的538个姓，538个姓，一个姓20吨的话就是10760吨，而且这只是大姓的，像我们这小姓，这个都没有。这个我听那个领导一说，我心里就半凉。我说能不能出个姓戴的？他说不行，说姓戴的太少了。我说这个，我说我可以报销，他说报销也不行。
这个，然后去年那个开股东会的时候，我又跟广告那个我说还是应该出个新蛋。他说为什么？我说欧洲有新蛋叫蛋丁。我说我们在这个一路一带早晚有修道，我说应该出个一路一带蛋丁神曲酒。哎，他说有道理，他让他秘书提钱啊，说我们小戏连买酒的资格都没有。那好了，你们这些大姓买吧，是吧？但是一个姓陈的做二十吨并不多，就是44000瓶。那44000瓶，大家去抢的话，那假设的出厂价定个2500，你这位姓陈的买到，你卖给另外一个2500买到，你卖给另外一个5000卖，他也买，是吧？或者我这个2500-3000块钱，我买到一瓶，我输送给领导姓陈的，他很高兴，是吧？很高兴。那这意味着什么？就是我这一吨酒，我灌装成普通飞天茅台10000吨酒，我的利润是多少？是80%。我灌装成百家姓那个生肖酒的利润是多少？是160%。我灌装成百家姓酒就变成270%。就是过去我有可能用这个，我去年是用3万吨酒，我赚270，我只需要我改个包装，出一款新的酒，我就能够赚用10000吨赚出过去3万吨酒的利润。全世界有哪个企业这样的？没有，唯一的差不多类似的就是爱马仕，我们女同志喜欢，是吧？爱马仕出个这么形状的，大家也买，这个形状也买，这个形状也买，为什么？就是因为爱马仕，是吧？这个年轻的女孩子背着爱马仕，反正我是不认识的，就会。但是对男人来说，茅台就是爱马仕，他比爱马仕还厉害。所以说呢，可以这么说，茅台这家从企业特征来说是个非常好。而且他又不怕放，越放越值钱。很多企业的是怕库存的，一库存就变成残值了，就变成沉没成本了。他不是，他是越放越值钱。你放在家里的也是，而且在理论上来说，大家把那个茅台那个酒啊，那个稍微处理一下，那个瓶口啊，那个包装处理，那个稍微处理一下，可以放1000年，这个酒可以放1000年。也就是我们已经挂到墙上了，你的孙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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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孙子还可以喝到你现在你的这个酒，你写上你的名字啊，说我爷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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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但是我估计呢，真正到他25岁或者是30岁结婚的时候，你可能省不了的，你最多拿出来一评价，比如说这个主家放的什么，这个娘家放的，是吧？因为什么？25年以后这个酒很贵了，很贵了，所以它是有这个费用。但就是这么一个好公司，想赚钱也不容易啊。包括很多人对我的质疑，为什么？你想想，我刚才说了，我们平安的那个基金第一次发行正常发行量，如果我们公司一成立，那我们这个基金就不得了。但是不幸的是啊，它就是发在这儿的。什么时候赚钱呢？你买了茅台了，光一买光就跌了下来，好不容易好一点，光就又来了一下，然后光就又来了一下。什么时候开始赚钱？这个是已经是2017年了。2017年的2月份，抗战几年？8年。你买了，我刚才跟大家说了这么好的公司，9年不赚钱，为什么？而且大，但9年不赚钱还不要紧，你3次心跳、心脏病，是吧？这么好的公司，是吧？当年这个时候我领着我们东方港湾的几个客户去到茅台2次，我告诉他们，我说这个公司多么好，多么好。但是呢，不幸的是从250跌到118。我亲自领着我们的客户去到这个茅台时，我跟他说多好多好多好，去了一会儿看着好，后来还是不行，还是卖掉了，非常遗憾，是吧？你要是说如果能够坚持，那到现在那是非常好的。但是可以这么说哈，这个我做投资这么多年，我觉得坚持是最难的。坚持是非常难的，好的时候都容易坚持，稍微有波折的时候，就是坚持是非常非常困难。包括现在，这两天白酒大跌，
你想坚持是很困难很困难，长得是外向大家伙，但没有跟你在一起，你说的最有道理啊，跌得有20%-30%，那肯定是这个怎么的啊，说过了就算了。所以说呢，投资是非常难的，就是说那么我们犯了个什么错误呢？我们犯了个什么错误呢？就是买的太贵了。在2007年的时候，就是静态看，就当年动态是101倍，静态到73倍，这个表示我们亏了很多钱换的。就是说我觉得是这样，做投资的不可能不犯错误，但是犯了错误以后你要总结，就是千万别你犯了错误以后你还是再犯另外一次，这都不对了。那我们当时犯了什么错误呢？就2007年的时候回头看，明白太贵了，73倍。他到了2013年底的时候，这个反手变成8.8倍了，就是你的利润从28亿到了151亿，这个是增加4倍多。你想，如果在这儿说您是企业家的话，你用6年的时间让你的企业从28亿的利润到151亿的利润，你笑都笑死。但是作为你的投资者呢，你是很有可能亏损的，他会从73倍到8.8倍，他实际损失多少？87.9%，就实际损失很多。这个恒瑞医药为什么厉害？我刚才跟你说，它的市盈率不但没有损失，它从40倍到了80倍。茅台不是的，茅台是从73倍到了8.8倍。但是现在好处是什么？现在好处是什么？现在茅台的市盈率变成多少？这个位置，这两个是极端情况啊，这两个是极端情况。就是如果它这个市盈率不变，它未来还像过去一样。实际上它这个茅台2007年的时候它是28亿的利润，2017年的利润是去年利润是270亿的利润，差不多整整的是10倍。但是它市盈率损失很大，它市盈率损失很多。就是如果这个时刻今年它这个市盈率不变的话，它如果还是像过去这个10年的增长的话，那么它大概就是你能够每年增每我就是我市盈率不变了，我每年赚什么？是赚利润推动的钱，我可以赚7年，每年我赚20%-20%-20%，就是我只是举例啊，20%。那你的这个钱，你投这个，比方说1亿，那就是21%，这个7年就是3.5亿，24%就是5个多亿，所以它也很简单，很简单啊。所以说呢，这个。我也说这个未来啊，这个 A 股市场的这个大概率啊，这个蓝筹股的这个走势呢，很有可能是出现这个慢牛走势啊。它这个不管怎么样，这个还是比较有戏剧的。另外，我跟大家分享一个公司吧，和腾讯。腾讯呢，今年呢可能跌的比较多，可能在比如说在这个1月1号的时候。让你说腾讯好还是茅台好，可能大多数人认为是茅就是腾讯好，但是呢腾讯现在是跌了比较多哈，一个呢原因呢是因为这个游戏呢业务放缓，还有一个呢就是因为抖音呢和今日头条的这个冲击哈。但不管怎么样，总的来说呢，茅台这个和腾讯呢，它这个都是现象级公司啊，这个我觉得跌到一定位置的时候还是非常有机会的。我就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怎么看腾讯啊。然后呢，我们就以金融这个行业为例啊，你比方说腾讯，我们过去这个吃饭是用的信用卡，现在呢就用了支付宝或者是这个微信支付了啊。那么这个为什么人民银行不让腾讯发借记卡？你想想，如果让腾讯发借记卡，他再发个信用卡的话，这个招商银行用10几年时间积累的高端客户1个多亿，他可能用1年时间就积累。还有呢？这个证监会不让腾讯办证券公司，如果腾讯办了证券公司的话，我估计这个不到1年或者3年吧，3年以后可能就剩腾讯证券、阿里证券、平安证券，是吧？或者少数几个证券公司，我估计不超过5个了，其他证券公司都垮啊。所以说呢，这个如果是特朗普这个真的把中国逼得就更加开放的话，这个对。这个公司是个巨大的利好，就是说你允许外资来开证券公司的话，你为什么不允许腾讯开证券公司？如果你
要允许成立开证券公司啊，你允许国外的这个大的银行来这儿办这个就普通业务，为什么不让腾讯微众银行办呢？如果你真的是公平竞争的话，我跟你讲，对这种拥有巨大这个资源的公司，那是个巨大的利好啊，巨大的利好。当然我们看贸易战打的结果，如果打的比较彻底的话，这个中国是这个叫什么，就像那个叫什么那个张五常先生说，就美国加关税我们零关税行吗？对吧？如果完全放开啊，那中国的这些企业就会有非常的大的机会。你想这个银行利润的高峰期利润2万亿3万亿，如果腾讯真的是把其他的就微众银行把其他银行给打垮的话，这个就剩腾讯这个就是微众银行和阿里的这个两家银行，或者是几家银行的话，那你想想这个银行的高峰期利润是2万亿3万亿，它取10%2万亿，而且它必须要网点，那个银行的这个怎么说，这个成本是这个你开一个网点要那么多人，他根本不要，所以他的利润是这个清算运作的，所以他的你取个10%2000亿，你比那个20倍市盈率4万啊，这是他的这个金融这一块的业务。还有呢，这个游戏虽然说放缓，但是游戏是什么业务呢？反正我自己总的来说呢，全世界最赚钱的商业模式都是上瘾的啊，或离不开的吧。你比如说像这个化妆品，我们女孩子这个离不开的，这个对男人来说烟和酒啊，这些行业都是出大牛。这个游戏是这个老少咸宜，男女通杀的，而且它的这个 UP 值呢是在往上走，而且它比这些传统这些公司还要垄断，因为全世界这些这个游戏公司在美国也是垄断啊，在中国呢就是这个腾讯和网易啊，就这两家，基本上这个特别在分发里，腾讯是实力不大的。如果你的 UP 值从比如100到200到300或者到500到1000的话，它的这个受益者也是它。另外呢，这个腾讯也是中国的迪士尼啊，它掌握了基本上文学、动漫所有的 IP 啊，基本上是这一家公司啊。另外呢，腾讯还是中国的伯克希尔哈撒韦，那它投了600多家公司，这个去年上升的总市值大概2万亿。然后美团如果上市的话，它占了20%。这个包括这个，我举个例子吧，比方说他投了滴滴，阿里投了快车，两家一合并，可能其他的都没有。所以所有的独角兽行业，只要是腾讯去投的话，基本上估值马上翻一倍两倍了。然后呢，其他的行业基本上就剩了这个腾讯投的和阿里投的两家，其他都没有。所以说呢，他投能力呢也是可以复制的哈。像腾讯呢，总的来说呢，我觉得它已经大得像一个国家一样。就是我们生活呢也离不开这家公司啊，也离不开这家公司。短暂的这种下滑呢，我觉得都是暂时的。它这么大的平台，总的来说它还会有一个很好的机会吧。另外，我们做了一个分布布局，分布布局也给我拿走了。我们就腾讯的各项业务呢做了一个估值啊，估值。我们觉得呢，这个还是低估的吧，还是低估的。所以对我们东方早报来说呢，这个我们最关注的呢还是选择这些伟大的企业我以茅台和腾讯举例吧，就是我怎么看企业，我只是举例怎么看企业的，然后从哪个角度。我们主要的呢是一个是行业空间，像腾讯的这些空间的，我们还看不到它的那个变迁的这个，比如像跟大家举例的这个金融这样一些天花板。那么像茅台呢，就它的量是有天花板的，价格是没有天花板的啊，刚才举例这个价格的这个增长啊，还有呢，这些公司的商业模式呢都是简单、清晰、可靠、容易理解的。而且我们投资这么多年，我们自己总结是，轻资产高盈利的商业模式是容易赚到大钱。另外呢，这些行业为什么能够保持它的轻资产和高盈利呢？是因为它们商业壁垒导致的，这些壁垒都很宽。另外呢，这些企业的文化都非常优秀。你像茅台，我给大家举例的一个传统公司，它的领导都会有这么强的洞察力哈。这个产品的这个能力，另外还要在合适的价格投资，就是我们2008年所犯的错误。这个如果你买的太贵的东西的话是有问题的。A 股市场为什么老是千股跌停呢？它实际上是还是太贵的，还是太贵的啊。这个大多数股票还是太贵。A 股很奇怪，当然我们说好公司很便宜，像茅台这些好公司很便宜，但是很多公司是非常非常贵的，非常贵的。另外还要伴随企业成长。就是你好不容易发现这些好公司，如果你只是做短线的话，你也是很难赚到大钱。像刚才我跟大家说，芒格一生当中只投资2个公司，一辈子只买了2个公司，这2个公司让他
成为了这个全世界最伟大的投资家和投资思想。我们老百姓可能每个月都在买过超过2个公司吧。所以说呢，这个伴随企业生产力非常关键。所以对我们来说呢，就是细致研究企业。我刚才跟大家分享我们对茅台的看法，怎么360度的去看，是吧？这个企业的长期竞争力在哪里？为什么好？是吧？就是好，你对一个企业研究透有个什么好处呢？就是你跌了敢买。你要是这个不，就是你没有把握的公司，你跌了你害怕，你想卖。但是呢，对你这个研究很透的公司，你认为它值这个钱的公司，未来更值钱的公司，就是你敢买的。就像巴菲特说的，就是他往往跌50%他还敢买。我们一般的老百姓是一跌你就不敢买的，你就心里发抖的。但是呢，你研究透了以后，你就知道这个你就敢买了，敢买啊。另外呢，财务分析啊，我也稍微跟大家分享一下啊，这个。特别是我们刚才33个那个公司的那个表啊，大家也可以分享一下，大家可以看一下那个这些好公司有什么共同特点啊。另外呢，这个估值啊，估值是非常最难的一件事情。但是我也尝试着跟大家做了茅台和这个腾讯的一个简单的分析吧。可以这么说，这个你像一个静态的房子，就是50年这个房子，你说万一50年以后这个变化。大家有个10倍，这个1倍，这个还有150倍，它就是这个变异是非常非常大啊。这个都不用说一个企业啊，这个企业的这个变化非常大啊。但是我也尝试的这个估了。另外呢，2018年和包括2019年哈，怎么看啊？这个因为这个 PPT 比较早啊，这是美国的情况啊，美国情况这个。IPO 呢，现在有点放缓了啊，放缓了。这个是这个A 股呢，现在有点港股化、美股化了。这个现在这个成交量呢，也是在萎缩哈。这个这是这个估值吧啊，目前呢已经到了22倍啊，这个已经到了这个22倍。那么在 A 股的历史上呢，基本上是这个20倍以下吧。20倍以下都是历史的大盘啊，跌到2600的话就是20倍，或者20倍啊，这个基本上是应该说中国 A 股进入这个估值的这个底部区域吧啊，底部区域。那创业板呢，这个基本上现在是40多倍啊，那我觉得还是会有啊，很可能会跌到20倍以下，我感觉啊这个。另外这段话呢，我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觉得这段话这个很深邃啊。这个就是格雷厄姆·巴菲特老师，他是1914年投身华尔街的，1913年这个美国发生经济危机啊，这个摩根又一起治理整个华尔街，然后呢，格雷厄姆是1914年投身华尔街的，他在6月份投身华尔街的时候，他对未来半个世纪将发生何种变化一无所知啊，这个甚至是整个华尔街都没有猜到，第一次世界大战2个月后爆发。啊，然后目前是1972年，在美国历史上并不是一个很好的年份啊。1972年，大家最近有一本书，就投资类的一本书很流这个流行那本书，这个就是原则，就是桥水的老板写的这本书原则。大家看啊，这本书上这个原则的这个老板，这个他那个他爸爸为了让他逃兵役。啊，就是给他体检，说他有什么病，是吧？有什么病，他就没有去服兵役。然后呢，72年的时候呢，他很多的邻居，这个同学，就比如说博士蛋就从越南就回来了。啊，这个因为75年，美国要被打败，说72年在美国是一个很悲观的一个时代，反战、游行啊等等。实际上在72年并不是一个很好的年份。然后呢，74年呢，这个巴菲特合作伙伴芒格先生差点破产。就在74年的时候，然后呢，但是呢，在那个时候呢，然后呢，这个格林跟我们说，他说我们发现自己已经成为全世界最大、最富有的国家，但仍然面临一些问题和困扰。那当时对美国的困扰就是反战、越战，啊，滞胀期，还有石油危机，啊，当时的美国。那实际上中国今天也一样，大概率吧，再过了几年，啊，这个中国呢，应该也会成为全世界最大的经济体。
但是我们今天依然会面临很多问题的困扰，但是我们今天至少还没有战争的困扰，是我们并不是处于战争状态，是我们并没有处于战争状态。第二呢，我们并没有处于高这个滞胀期啊，这个经济严重的这个出现问题，我们并没有出现这样，我们仅仅面对什么问题呢？就是贸易战，就是中国能不能从贸易战的这个阴影当中走出来。但是我个人认为，贸易战相比巴菲特所经历的时代和巴菲特老师所经历的时代啊，都是洒洒水吧，就算是，就是按广东话就是一点点啊，不会构成什么特别重大的啊影响。所以说，我觉得呢，要像巴菲特一样啊，要相信这个东西，让大家看这个巴菲特的滚雪球啊，像巴菲特家乡啊，在这个60-70年代的时候，50年代的时候，那个都是叫什么？这个娼妓遍地，这个抢劫犯很多的，他是北爱尔兰的移民很多啊，就是那个穷的白人啊，就是在他们家乡。但是你现在在这个奥马哈，你看到什么？祥和，这个富裕是吧？和平的这样一个情况啊。但是呢，在巴菲特年轻小的时候成长过程中，也是美国也并不是一个很好的情况。另外，你今天去美国，你在美国，你敢晚上半夜出来吗？你去柜员局去取钱吗？你一般不敢，为什么？你怕到碰到个黑人打你枪。在中国，你在半夜，我估计在天津的任何时刻，你都可以去那个取钱吧，你不会怕别人捅你一刀就把你钱给抢了。在美国，实际上是这个，我在洛杉矶的时候住在那个梅竹湾，可能不是梅竹湾，就是那个科比的那个这个湖人那个主场。那个球场旁边，我就看了5场 NBA， 我就住在那儿，我看到黑人，我就躲着跑，就是躲得远远的。就在美国是很不安全的一个国家，这个像中国是全世界可以这么说，是最安全的国家之一。所以说呢，这个美国也是有很多问题的困扰啊，所以还是要相信一些东西。好，那个我今天的分享呢就到这儿了。另外，我们还有一个目的就是。我们这个跟这个咱们平安证券呢发了一支产品呢，叫东方港湾精选1号板。这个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也可以，感兴趣的话可以跟我们平安的朋友们，联系一下啊。好，谢谢。谢谢精彩的演讲。这个刚才德明老师从就是我们。价值投资的理念，以及呢，对我们未来确实给了我们非常大的信心。接下来的话呢，我想那个就是，因为我们这样请丹明老师过来呢，也是正好我们同步呢，这个同期有一个产品在这边那个发行啊，然后呢，这个我们大家这个因为时间关系呢，这个我们时间很有限啊，我们今天呢争取在6点之前那个全部结束，然后呢，只有2个这个提问的机会。请那个丹明老师给我们做一个这个解答，大家看有没有问题？丹老师，我有一个问题啊，因为我也是从2007年还是2006年投过港股，也买过您说的那个当时那个阿里巴巴01688，但是呢后来也是错过这个机会吧，也是被他45%。现在呢就是说呢，您是一个价值投资者，然后呢现在呢。香港就是这个小米，在上个月上市了，实际上呢就是在招股的价格的上下，那当时的这个就是小米的这个 C 轮可能它这个募集的是这个450亿美元的一个估值，现在我看也就500亿出头，就是说从您这个价值的角度上，就是说小米嘛跟苹果有一点类似，或者是跟中国的那些互联网呀，不管是阿里巴巴呀还是这个腾讯呢，都多少有一点类似，就是从您的这个角度上，就是说这个港股的这个小米可不可以长期投资，就是说您对它怎么看？好，那个是这样的，就是很虽然说这个他自己说是小米是苹果加腾讯，但是我是还是比较保守吧。我觉得，我个人还是暂时把它看成一个其中一件的公司，我类似于看它是这个美的。我觉得，我觉得还是要保守一点。
为什么？因为就手机这个行业呢，这个它的竞争对手不仅仅是苹果，它还有华为，还有 OPPO、vivo， 是吧？这个我觉得它在像中国的这个手机这个行业也是下滑的，那么它像说做空调啊，做其他的，它会切入到跟格力啊、美的啊、小家电这些东西竞争。当然，它有它自身的这个网络优势吧。或者就是说，这个贾布斯没有实现的东西，他尝试着想实现，但是能不能一定能够成功，这个东西我觉得，就是你毛利太低的东西啊，实际上它的风险很大。虽然像苹果啊、像茅台这些，这个毛利很高、净利很高的东西，这个它就是有竞争优势。像它毛利也就是几个点，但它碰到这个危险、这个危机的话，它就很容易就翻车了。所以我觉得。反正我们是观察。好的，谢谢。好的，还有，好，我看到那位。这两天呢，一直在看那个吴亚萍，吴亚萍，他的那个今年是保卫国家的金融资产这个。那我就在想问老师一个问题啊，就是为什么这个现在我们一直在说金融开放，那现在中国的这个股票已经在一个相对低位了，就是估值呢，就是中国的核心资产的估值已经很低了，而且像现在就是中国这个陆亚陆港通这个这么一个中国通，深圳通，就是说现在像这个持仓，前二十大持仓里头啊，有很多像这个方正证券，它现在都不足一美。叫什么？那也就是说，中国的核心资产就是现在如果放开让外资进来的话，就是我们的这个价值啊，就是我们这个廉价的这个价值啊，就是会被掠夺。就是我不知道这么看对不对。它是这样的，就真正的价值呢，实际上像腾讯的让岛外赚了500亿，这个像这个网易让老外赚了赚了500多倍，就网易让老外赚了这个2900多倍，这个还有一些其他中国最好的公司，是可以这么说，这个改革开放这40年，这个最有活力的这个一批公司就是互联网公司，包括像这个不让在 A 股上市的，比如像教育类公司，都是在海外上市的。那么这些公司的这个受益者呢，都是外资啊，它比这个时候我们 A 股的这个便宜让老外买更多的，而且呢，这个现在的审批制会导致这个第二批，像刚才这位先生提的这个小米，可能今日头条，这个抖音。是吧？这类公司，如果它在 A 股上不了的话，它又让老外又买走了。所以说，我觉得呢，就是不能够说这个外资进来就是掠夺，是什么呢？就是你自己的这个上市之路导致的。另外呢，你的这个投资者对这个事物的认识导致的结果。你比方说，就像我刚才跟大家分享对茅台看法。像投资呢，它是个世界语言，就像我们在 A 股我们买茅台或者买腾讯，我们在美国我们买 Facebook、亚马逊、谷歌、微软等等这些公司，那我们赚了，像我们这个海外这个基金的回报，那在美国也是相对来说非常非常高的。那我们难道说是去掠夺了美国人的财富吗？不是的。我觉得呢，这个投资呢，它就是个世界语言，就是它是向着更有眼光、更有洞察力的人手里集中，这是全世界的意思。包括实际上在座的朋友，就是实际上我个人倾向的，就是最好咱们老百姓呢，如果像投资来说呢，最好去买房子，别做股票。为什么呢？大家做股票上基本上都是韭菜，你很难赚钱，因为你很难对一个投资的这个事物有正确的看法这个，那么在你没有一个正确的看法的同时呢，你去做投资的话是有很大的风险的。但对于买房子来说，它是。这个比较这个用常识能判断，而且呢你能够坚持得住这个一般的，像我们老百姓走的时候，他最大的理财是房子，因为你比方说你付了首期，不管房价涨跌，每个月买，但是你很难说
看好，比如我只是举例啊，看好茅台了，你每个月都买，每个月都买买，你买一辈子，你肯定也这么富豪啊。但是呢，没有人这么买啊。所以说呢，我觉得呢，就是包括你刚才的认识说，说这个是不是老外旅游了？我觉得这都是这个很似是而非的错误的啊一种看法啊。这个投资呢，应该是一个理性的、客观的看待一些资产的变化情况。那些外资呢，他们更有眼光，他们更早的看到这一切，他们提前做了买入，他赚到了利润，这是他应得的，这是他付出的智慧，不是美国，不是美国。好，那时间的话要再一个问题，再一个问题 ，OK， 好。啊，谢谢主持人，今天非常荣幸跟那个淡斌老师在一起，就说这个向您学习投资吧。我觉得呢，就是您从您的成功的道路上来讲呢，第一个呢就是您的眼光，第二个就是您的坚毅的这个坚持，然后对我启发也很大。这个从年龄上来讲，我比您小一岁，可是呢，我没有您这么成功。我想啊，实际上呢，就是我也是那个科班出身，我也学国际金融的。就说这个我在选择这个专业的时候，选择这个职业的时候，我也特别喜欢这种投资。现在就说这个我没有您这么成功，我也在反思，就是没有您这个洞察力，更重要的没有您这种坚持。就说这个假如果有机会到您公司啊，就说这个能跟您一起请教，一起学习，我觉得是一个更好机会。我想我有个问题，就说什么呢，就说这个刚才您提到了茅台是一个很好的很伟大的一个公司，这一点不容置疑也不容否认。从这个去年2017年它的涨幅来讲，它是在一倍以上的。可是呢，现在回撤实际上只有10%几，确实是就是说做到了这个收益和风险的一种对冲的一种对比。现在来讲呢，就是说这个您看从今年的就是说这个白酒股票里面，那个飞出来一个顺鑫农业，这个顺鑫农业呢从17然后涨到42，可是呢相对来说呢，这个茅台这个从700多一直在700多附近震荡。就是从这个投资的这个角度来讲，您怎么来平衡就是说这种的这个心理吧？我明白你的意思，就是它是这样的，就是因为茅台这样公司，它在每一天都不是表现最好的，每个阶段都不是表现最好的，每年也都不是表现最好的，但拉长看它是表现最好的。所以说呢，它是一个长期胜出和短期的诱惑的问题。就是说，如果你要是说想每个阶段都找出比茅台更好的，比比皆是，每个月都有，每个阶段都有。但是呢，我就拉长了看，因为什么呢？就比方说，我们是喜欢什么，就是沿着一个45度斜率往上走的，而不是什么一个大起大落。就是很多股票呢，它在某一个阶段它表现得非常出色，但是呢，它会回去。所以说，我们是这样看，比如你5块钱买一个公司，你10块钱卖掉。你赚钱呢，它两种情况，一个呢是又跌回5块钱的，甚至是更低的。我们认为即便赚钱呢，你在10块钱卖掉，你要反思你5块钱买的那个逻辑是不是不错的，是不是不成立的。最好什么，你10块钱卖掉它涨到100，如果你每一次买一个股票10块钱卖掉以后它能涨到100的话，这证明你开始思考的那个逻辑起点是对的。所以说呢，就对对我们来说呢，最关键的是我们希望是选择到一个长期的胜出的这个公司，从商业模式和企业，而不在乎它在某个阶段表现得非常好，这是我们要关注的。好，今天呢，我们这个回答也到这儿。我提一下，就是今天我们所谈的所有的公司哈，只是举例啊，不代表让大家去买。如果大家买的亏钱是赖自己，跟我没关系。好的，非常感谢德明老师。其实那个刚才这个我们大家都知道啊，就是包括刚才的分析啊，然后呢我们去这个听完之后呢，我们发现机构是不是太强了，是吧？
所以说呢，我们看到我们散户的话呢，这个大家都是在跟一帮这样的机构在 PK， 所以说我们可能很难胜出啊。那么在这个军事上有一句话叫，如果说我们不是在军事上啊，就有战略上叫我们叫，如果我们没法战胜敌人的话呢，我们就加入敌人。我们这个确实啊，然后呢，我们把自己呢，就如果说我们真正啊在投资上的话呢，没有特别一些这个好的方法的话呢，其实我们通过这样一些产品或者说以这种形式去参与，我想呢不失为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手段或者说方法其实呢，今天我们两个产品真的都是我们从这么多产品里边精挑细选，然后呢最后来给我们带来这样一些投资机会。